问题5，有师兄分享梦见第二班法传将在10年后出现，预定接引第一代传承人的后代，以及之前否定佛号、心咒和法音，后来又回头忏悔的弟子。目前第二班法传已经开始排号，请问师父，这个梦境是真的吗？感恩师父。你告诉师父，这个梦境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师父的开示听不懂啊，才会问出这样的问题。师父讲过，千百年内不会再有成佛的法传来到人间。成佛的法传不是救人的法传，听得懂吗？感恩师父。